如何用 DJZ 的测量尺来测量狗脚呢？那么先将 DJZ 的测量尺放在平面上，然后将狗脚放在测量尺上。这个时候要保持狗的一个站立的姿势，它的指甲朝前对在测量尺前端的凸起部分。然后将测量尺后侧的一个小配件放在凹槽内，记住斜面朝前放置，向前推，一直推到碰触到狗脚并且推不动的时候为止。这个时候可以拿开狗脚，然后看一下这个小配件后侧对应的位置是哪里。那么现在对应的是40和45之间，这个时候就要选大的角码，不要选小的，也就是说它对应的一个鞋码是45码。那么如果要是配件正正好好对应在45的这条线上，同样也是选择45码的鞋子，不用担心说鞋子会变小。在没有 DJZ 测量尺的前提下，我们怎样来测量狗脚呢？这种皮尺我们家里都有。首先将皮尺放在平面上，然后将狗脚放在皮尺上，指甲尖冲前对着皮尺的0点位置，然后看后面它有一个肉垫最后着地的这一点，可以看一下它在什么位置。像它的一个脚正好是落在4.5厘米，也就是说45毫米处。那这个时候也是同样的选45的一个鞋子。如何穿好 DJZ 狗鞋，这个很重要。首先，我们穿鞋的时候一定要铁环朝外侧，因为狗脚的内侧都有狼趾，那么铁环如果朝内侧的话，可能会狼趾碰触到铁环引起不适。那穿的时候，首先将鞋的鞋口舌头拉到最大，然后另外一只手拿起狗脚，先捏住狗脚的两侧，将狗脚收窄，然后塞进鞋口处。这个对于脚肥的狗是非常必要的，因为狗鞋也是前宽后窄型，鞋口比较窄，所以一定要先向里塞一下。其次呢，用1根手指，如果大狗的话可以用2根手指托起它下边的肉垫，然后向里一边推一边往起抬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手指就会随着狗的脚掌一直伸到鞋子的最里边，所以很容易能够判断出狗脚是不是已经穿到头了，指甲是不是已经顶到最前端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将手指伸好之后，将手指拿出，将鞋口固定在狗的脚脖上，另外一只手穿好下绑带，然后拉紧。拉的这个松紧度以狗脚没办法拉出鞋子为准，也就是说我们拉的时候会感觉到没有松动。然后将狗前掌的狼趾向后侧稍微抿一下。这个一定要注意，因为有些狼趾的指甲比较长，如果要是不去抿这一下的话，它的指甲可能会硌到狼趾下方的一个骨头处，那么运动时间长，有可能就会磨破到那个骨头。然后将上绑带搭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很多人问我说，鞋子如果稍大一点怎么办啊？其实这个时候，如果鞋子稍大一点，穿的时候一样是可以穿住的。那这个鞋子对于我的后脚，对于狗的后脚来说已经是偏大一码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穿的时候脚掌是很容易塞到里边的，并且后边很明显能塞进去1个手指头，就说明这个鞋子是大了一码的。那么同样，我们要把指甲顶到最前端，塞到最里边，然后方法都一样的，捏住脚脖，固定住狗脚，这样防止狗脚向后窜的时候移出鞋子。那另一只手指呢？手掌将绑带拉好，因为这个鞋子偏大，所以这个下绑带拉的就会很紧，比较紧一点。拉的时候会把鞋的后帮向前拉，这样后帮一旦向前的话，又会贴到狗的一个脚脖处，所以一样可以固定好的。这个时候还是向外拉一下狗的脚，感觉没有松动，然后去系上绑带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因为这个鞋子偏大，所以它的脚面被勒成这个形状，就是收窄的这种形状，不像前脚那么饱满。那么穿好之后呢，后边的绑带也搭好。这个时候，它站在地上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鞋子有一种踮脚的感觉，因为它那个鞋子偏大，所以在拉下绑带的时候，鞋底会被向前拉，鞋底后侧就会翘起。这个时候感觉就像是踮脚穿的一样，但实际上这个时候是正好的贴合脚的。